看他，还是挺有天分的。所以，他真的是你的学生？我们收到了教育局的一封推荐信，按常理说，在1个月前，在学校开学的时候，他就应该过来。但是不知道为什么，他现在才来。哎，对了，你是怎么遇到他的？算是巧合吧。所以他可以一直留在这儿吗？我总觉得他是不是这儿有一点儿……从我多年的教育经验来看，他认知上有些问题，不过这个很容易恢复。再说了，你看，他个人的天赋异于常人，确实天赋异禀。留在这个地方，可能更有利于他的长足发展。校长，我想知道关于阿斯的一些家庭的状况，是谁推荐他来这里的？有没有更详细一些的情况？其实，我们就是收到了教育局的一封推荐信，其他的我们也不知道。哎，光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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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呦，坏了！这失忆的人莽莽撞撞上哪儿了？光子！行了，别再看了，抓紧训练。阿瑟，姐姐，姐要走了。姐姐不要阿瑟了。姐怎么会不要你呢？我会经常来看你的。好，姐姐，你一定要让掌门认我啊！你放心，我一定让掌门认你。好。速度太快了。光子，光子。郭大爷，光子，昨晚我只觉得看你和过去不一样了，可我今天一看你，你这身手太厉害了。是厉害的过了头。我也不知道这8年我到底做了什么。我知道。啊，不是，我不知道你以前呀做了什么，我是说我知道你以后
该做什么了。他能一个人制服这么多世界的绑匪，而且自己什么事儿都没有，还毫发无伤。我怀疑他可能接受过特殊的训练。为什么要训练他？是谁训练他的？今天我一看见你呀，我都没认出你来。你这一身腱子肉是怎么练出来的？你是我看着长大的，你不管在哪儿，我可以担保你不会做坏事。刘子光死了。所以你到底是谁？这8年你在外头都干什么了？这8年里发生的所有事情我都不记得了。刘子光，所以你到底是谁？我一定会把你查清楚的。8年的记忆去哪儿了？这8年我到底干了什么？大哥，听说救程程的刘子光失忆了。什么情况？警方那边的说法是脑震荡。哼，失忆了。刘子光这招可真是高明的很呐！大哥，听您这口气，您和他一早就认识，这人什么来头啊？胡哥，这几年你一直在江北帮我打理生意，我也从来没有和你提起过刘子光这个人，所以你对他不了解。我和他8年前就认识了，当时是在去 M 国的长途汽车上，我帮了他。后来我和他又一起到赌场打工，有一次我偷了赌客的筹码，被抓个正着。刘子光为了我，脸上被划了一刀，当时我特别感动，就和他结拜成兄弟了。后来我们一起进了基地，他跟着我贩过毒，杀过人。胡哥，你还记得那次公海聚会？其实他就在游艇上。当时你跟我说，公海上有警察，我就马上打电话让他逃走。在那之后，他就音讯全无。我以为他出事了，没想到他现在竟然活着回到了江北。我和刘子光一起出生入死，我们2个亲如兄弟。哥哥要送你一份礼物。这里面有1亿美金，是哥这么多年辛苦打拼挣来的。我准备把它作为一个礼物送给你，你输密码，我输指纹。这个钱只有咱们2个同时在的时候才能共享。怎么样，好兄弟？咱们1人1半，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哥哥这里都有探头，我也不作弊。 You're scrapped. 来，蒙上。送好了，该我来了。 子光，
我的好兄弟，这里面的1亿美金，以后就是我们2个兄弟的了。来，好兄弟，为了今晚，干一杯。 我这个兄弟可真够厉害的，一回到江北，他就说自己失忆了，这就等于说他把自己的过去都一笔勾销了。这样一来，警察也就不可能从他身上查到什么。他失忆了，他这么做是想改头换面，重新做人。 还是想隐瞒身份，另有所谋。猴哥，去查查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刘子光是真失忆还是假失忆？这件事对我很重要，这直接关系到接下来我怎么面对他。 嗯。哎呀，你看看，这钱没白花，虽说贵点儿，值啊！1分钱1分货，你穿上真帅呀！大爷，我一有钱立马还您。你说什么呢？走。今天去面试，您觉得他们会同意吗？没问题呀，王子，我在他口摆这修车摊啊，摆了好几年了。 跟他们这保安队都熟，特别是那白队长，熟得很。现在正好他们招保安，没问题，走吧。但我没有学历，我连户口都没有。您觉得真的行吗？肯定会要的，就你这身手，一准儿是个好保安。王子，我还跟你说。 我跟那白队长有特殊的关系，这个老白呀，好得罪人。他这车胎呀，3天2头的就让人给扎了，嘿，都是我给他补车带。刚开始啊，我还要他钱，后来我就白给他补。所以说呀，他欠我人情，这点面子他肯定给我，你放心吧，没问题。走，哎。 走。小李呀，吃饭啊？哎，郭大爷啊，你怎么来了？哈哈，我有点事儿，我给你介绍，这是咱保安队的小李。你好，你好，这是我大侄子，刘子光，比我亲儿子还亲呢。今天我领他来呀，见你们那个白队长，面试报道。哦，啊，哎，小张，来来来，你帮我看一下。哎，郭大爷，走，我带你去。走。 哎，干什么的？警察。哦，啊，您请，您请。
天您都没有过来了。这2天我大侄子来了，我正忙呢。小李，郭大爷，哎，小李，那边业主闹事儿，快去看看。闹事儿啊！小王别急，怎么回事？就是保安和业主出现一些纠纷。别急，小李，要不这样，你领着光子去见白队长吧，我跟着小王过去看看。也行，这片业主我都熟，没事儿。在哪儿啊？哎，行，我给你带路。走吧，跟我走。队长，队长，这就是郭大爷介绍过来的，这是我们队长白队长。你就是老郭介绍来的？嗯，体格不错，以前练过？行吧，试用期3个月，工资1200。小李，哎，带他领衣服去。好嘞。等等，你这么半天一句话不说。你是哑巴？谢谢。行，去吧。好嘞，走走走。哦，对了，回来的时候啊，帮我带条烟。身边小李你知道吧？去吧。走啊。我警告你最后一遍，赶紧给我把锁打开！这位业主，根据小区的规定，没到时间是不能给你把锁打开的。听不懂人话是吧？我让你打开，打开！给我起来！开锁！别动手！别动手！别动！哎呦，冯老板，冯老板，你们干嘛吃的呀？刚经理是他违规停车。哎呦，冯老板，您别生气啊，这小孩子不懂事啊，马上给你打开。我们不对，我们不对，来来，开！时间没到，不能开。别说话，开开先。先开开！不是，行。走，先去买烟。我不抽烟。是让你给白队长买的。为什么？凡是新来的，一条软中华是最低标准。凭什么？凭人家是队长啊。我不干。你怎么老看人家？他跟了我一上午。跟了你？他为什么跟你？他什么人啊？他是警察。啊？警察？身材不错啊。哎！跟了我1个早上，辛苦了。这是给你买的。周子光，你还挺不关心人啊，就让你心里嘚瑟。我肯定会把事情查清楚。辛苦了。如果你查清楚，必须跟我说。好。干什么？小一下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别动手啊！怎么动手了？大爷啊！他乱停车，他还动手打我。这你就不对了，小高啊！小张这么做是对呀，咱们小区定了规矩，那就给按规矩办，不能乱停车。那他乱停了，就要锁上他的车，罚他。你算干嘛的呀？跟你有关系吗？跟我有关系。我看见不平的事儿，我就要管。哎呦，郭大爷，你动手打人就应该向保安赔礼道歉。哎，如果他要不赔礼道歉的话，也行，让小张过去打他一巴掌。疯了吧？我向他道歉，对，还想打我是吗？是。再多说一句，连你一块打行不行？你打人就不对，打你！你来！报警！赶紧报警！你怎么能打倒人呢？报警！赶紧报警！你怎么能打倒人呢？白队长。你还别说，你小子穿上咱们志成物业这身保安装还不错，比外边那帮小子强多了。这派头仅次于我呀，挺好。有什么吩咐？有烟呢？
我刚才去烟摊的时候，想起来你没给我钱。是什么钱？烟钱。不是你小子有毛病吧？说什么事儿？被谁打了？冯二。哎你，哎人呢？胡大爷，你搞不哎呦，大伙儿，大伙散了吧啊，散了吧，散了吧，大动手！你让开！我他妈打你！这个多管闲事是吧？哎，郭大爷，你没事吧？别跟他打，我没跟他打。动手是吧？我他妈！保安打人啦！我看看你这手，光子，昨天早晨我看见你在操场上跑步，我就觉着，哟，你比那运动员跑的都快呀！我就知道你身上啊，这功夫不是一般人的功夫啊。今天吧，我说带你去报道，让你当个保安，正是因为你身上有这身功夫。没想到又碰见冯二，在那儿称霸，他打了我，打了小张，你这一出手，砰！我没看见，我就看见他蹲在地下起不来了，嗷嗷叫唤。到医院才知道骨折了。我刚才看你这手也没什么呀，怎么就那么一下就让他骨折了呢？你这只是给练了多少硬气功才能达到这个份儿上啊？这8年呀，真不知道你去了什么地方，是什么人传授你这样的硬功夫？我刚才乐，我就想，是不是这8年你碰见蜘蛛侠了，还是那个蝙蝠侠？是他们教给你的这些功夫啊！哎呀，不管谁教给你的这些功夫，传给你这些的本事，也许就是老天爷赐给你这样的本事。为什么不让别人有这样的本事呢？让你光子有呢？因为你爸爸就是行侠仗义的好人，就是咱们那片有名的英雄。你遗传了你爸爸的基因，应该把这样的本事传给你。光子，以后不管你是做保安在工作的时候，还是你出去玩，在公共场合，我想你都要做一个英雄，像你爸爸一样。因为你身上有本事了，有功夫了，有能力了，你要敢于站出来说话，要敢于整治那些坏人，创造一个良好的社会风气。你要做好的社会风气的卫士。大哥，你就放心吧，一定不会了啊！我一定注意。对不起，大哥，我这个电话。喂，怎么了？什么？好的，我知道了，你放心吧。我知道了。大哥，我那姐夫他就是狗仗人势的姐夫。怎么了？出事了？啊，他让刘子光那小子给欺负了。刘子光这小子是邪了门了是吧？大哥，办不办他？我听你的。
所以说你这个人是情商、智商双低的。大哥，我明白了，办他，这回狠狠的办他。帅，你是怎么认识这伟哥的呀？你帅哥多牛啊！这江北市有头有脸的人物，谁不认识？你能不能好好说啊？也只有你，我才能跟你说实话。有一哥们呢，老来网吧上网不给钱，那个我听说是跟伟哥混的，我一看惹不起，就认他做哥了。那个后来他就把我拉进了一个微信群里，他是群主，只要伟哥这边有什么事呢，他就在群里打招呼。我这也是第2次。说半天，伟哥连你长什么样都不知道啊？怎么就不知道了？只有这一仗干成名了，不就认识了吗？我跟你说，一会儿你就使劲的往前冲，争取一仗成名。以后咱们俩就跟着伟哥混了。你那吃不饱也饿不死的工作甭干了，知道吧？行，一仗成名，妥了。不是，拿出点气势来。可懂。白队长，你找我？刘子光，我跟高经理商量了一下，一致认为你不太合适现在这个岗位，所以呢，从明天开始，你就不用来了。我违反了公司哪一条纪律？纪律？你小子还好意思跟我提纪律是不是？你殴打人家冯业主的时候，脑子怎么没有想过纪律啊？严格遵守保安工作条例，思想业务素质过硬，敢跟坏人坏事做斗争，负责管理区内所有的秩序。如果发现有人进行危险活动，立马进行制止。你这胡说八道什么呢？《制城保安工作条例》第7条。第7条？你小子给我背课文呢？我告诉你，别拿那些死规矩来给我狡辩。你打了人家业主就是不对，马上给我走人。如果你发现所有的制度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可以向上级反映。我还在执勤，恕不奉陪。你来劲了是不是？冯二带着一群人来了，光哥，你赶紧躲躲吧。躲？往哪儿躲？他躲了，我们就得遭殃。那些人在哪里？就在门外。来了是吗？就一个人啊？真不怕死哈？走吧。走。走啊！走！你这人你怎么还走不动道了呢？这你慢一点，那么多呢。不说了一仗成名了吗？一仗成名了，你别怂行不行？这谁怂了啊？你一仗成名，不是我一仗成名。你别废话了，赶紧吃。你看，这人是不是有点眼熟啊？谁呀？光子。谁？痨病鬼刘子光。不可能，不死了吗？是死了，那你看看像不像？这个皮带也不错嘛。是。不是那打不打？保安。打？啊？打个屁呀！万一真是光子呢？你连光子都打？你确定就是光子吗？我不确定啊。你不确定那怎么办？报警。啊？先报警。快。今天要。喂，小赵，我跟韩队在外面呢。啊？聚众持械斗殴，我们马上赶过去。什么事儿？去赤城花园，那里聚众械斗。
你小子又闹事是不是？警察同志，你好，你好，你们总算来了。啊，介绍一下，我是志城保安队的队长。这小子叫刘子光，经常聚众闹事儿啊！你看看他，今天都恶意伤害我们的业主。对于这种害群之马，我建议你们马上将他绳之以法。刘子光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是他们打我的。他们打你，他们打你，他们都趴下了，就你一个站着。明明是你打他们。不让，不要这么早下结论。白队长是吧？啊，对，我是。你们这儿有监控吗？啊，我们这监控全着呢。我带你去监控室。走，走。杨总，咱们去看看监控。走，把他们几个先控制住。警察同志，你们看看啊，这个刘子光，虽然是一帮人打他吧，但这小子下手也太狠了。我建议一定要对他严肃处理。这个刘子光到底什么人呢？早说过，这个人肯定有问题。不管怎么样，也是他们群殴刘子光。这样，杨所，你把这些打架斗殴的人带到所里审一遍。好。芙蓉，你带他去做一个伤情鉴定。好。杨总，把这些人带回去好好审一审，看看谁是主谋。都带走。走，收队。我帮你。跟我走一趟。去哪儿啊？去了你就知道了。走。带我来干嘛？带你做一个伤情鉴定，这属于正规程序。我没事。这得鉴定完才知道。我们需要根据鉴定的结果，来对行凶者进行相应的处理，请你理解配合。吴警官，我刚才已经给他仔细检查过了，他的刀伤、枪伤都是一些老伤，剩下的皮外伤没什么关系。医生，你确定他没有内出血、骨折之类的吗？您看，我刚才跟您说了，我已经仔细检查了，您怎么不相信我？不是这个意思。麻烦您再给他做个全身 CT 行吗？行，我给您开单子啊。谢谢。什么是全身 CT 啊？给你照相。那我还得要脱衣服吗？你很想脱衣服吗？不是，他叫我脱的。我不知道。我赶时间要上班了。先躺下。躺下干嘛？拍照片啊。你干嘛？你给我老实假日啊，要不然对你不客气。我在外面等你。
你头疼吗？哎，问你呢，头疼吗？疼。医生，他是不是脑子有什么问题啊？他的海马体有些异常。海马体是什么？就是这一块，它是人脑中负责记忆和学习的部分。你最近头部是不是受过伤啊？海马体的异常或者是受损，会容易导致失忆的症状。小白也刚刚查过了，确实因为昏迷被送到了西海银滩医院，医生的诊断是轻微脑震荡，也不排除有创伤性失忆的可能。哎，对了，他的骨骼肌含量也远远高于常人。什么意思？骨骼肌就是简单来说就是附着在骨骼上的肌肉组织。长期高强度的训练就会使骨骼肌含量更高，比方说这个职业拳击手，他们的抗打击能力都会大大的提高。长期训练。猴子，你找的什么人啊？一帮人收拾不了一个人。不是大哥，这事儿有误会，我问过了，来的那帮小子里面，有俩男的报的警。我说大哥，那这事儿要跟老大汇报吗？汇报个屁呀！2次都失败了，你不嫌丢人呐？那咱不能就这么放过这小子吧？废话，我连他都收拾不了，我还怎么在江北混？你给我下次多找点人，把家伙事都带上。对了，把今天谁报警的给我查清楚了，一块儿办。你要去哪儿？我送你。不用了，我家就在前边。谢谢你啊，小伙子。哦，不用谢，您小心点。往前走就是了。哦，谢谢。我先走了。刘子光，不管因为什么，谢谢你刚才帮了他。怎么我做什么，你都觉得有问题？因为你本来就有问题。如果说失忆是你的不幸，可能被我盯上，是你更大的不幸。吴警官，干嘛？我带你去个地方。
旧时光，打破结局。